如果有一天，你所熟知的世界即将崩塌，你会留下什么来证明我们曾经来过？300多年前，一位大明王朝的落榜书生，在面对这个终极拷问时，给出了一份极其硬核的答案。那是公元1637年，崇祯10年。这一年，如果你把目光投向地球的另一端，你会看到一幅激动人心的画面。在遥远的欧洲，法国哲学家笛卡尔刚刚出版了一本薄薄的小册子，叫《方法论》。在这本书里，他写下了那句震古烁今的我思故我在。他把几何与代数融合为一，敲开了近代科学的大门。然而，当目光转回东方的中华大地，看到的却是截然不同的景象。这个曾经傲视全球的帝国，正处在他生命中最窒息的倒计时里。北方的寒风中，李自成的起义军如烈火燎原，将中原大地烧得满目疮痍。关外清军的铁骑一次次撞击着长城防线，而在朝堂之上，大明的士大夫们穿着华丽的官服，为了所谓的气节和党争，引经据典，吵得面红耳赤。绝大多数知识分子依然挤在科举的独木桥上，皓首穷经，背诵着那些空洞的八股文，试图在这艘正在沉没的巨轮上抢到头等舱的位置。但历史的剧本往往会被一些不务正业的小人物改写。在江西分宜的一个偏远县城里，有一位年过半百、头发花白的落地秀才。他6次进京赶考，6次名落孙山。当同窗们还在为下一次科考埋头苦读时，他却做出了一个在当时所有读书人看来极其荒唐，甚至自甘堕落的决定。他放下了孔孟之道，卷起裤腿，走进了泥泞的农田，向老农请教水稻怎么增产。他没有去拜访高官显贵，而是蹲在烟熏火燎的铁匠铺旁，死死盯着铁锤落下的弧度，看一块顽铁如何变成锋利的农具。他甚至钻进臭气熏天的造纸作坊，去记录每一根竹纤维如何在石灰水中腐烂，在清水里漂洗，最后在竹帘上重生成一张白纸。这个人叫宋应星。这一年已经50岁的他，用自己当穷教书匠攒下的微薄薪水，做了一个疯狂的举动，自费出版了一本在当时看来毫无用处的书，甚至被主流文人鄙视为雕虫小技的破书。这部书的名字叫做《天工开物》。这4个字是什么意思？天工是大自然的鬼斧神工，是阳光、水土、矿藏，是造化赋予我们的一切。开物是人类用双手去开掘、去创造、去改造自然，是劳动。把这2个词拼在一起，其实是这个孤独的落榜生对那个空谈误国的时代发出的一声无声的怒吼。人类文明的进步，国家的生死存亡，从来不是靠坐在书斋里空谈大道理，而是靠千千万万个底层的工匠和老百姓，用长满老茧的双手去触碰、去耕种、去冶炼、去创造这个实实在在的物质世界。然而，命运跟宋应星开了一个残酷的玩笑。这部倾注了他半生心血的巨著，在其诞生后的200年里，因为书中不可避免地出现了北虏等犯忌讳的字眼，加上清朝统治者极度重农抑商、轻视科学技术，这本奇书在中国本土直接被列为禁书，渐渐销声匿迹，甚至连原稿都灰飞烟灭，仿佛从未存在过。但文明的火种总有自己的办法找到缝隙，生根发芽。在中国本土消失的天工开物，却悄悄漂洋过海，在异国他乡活了下来。在日本，它成了江户时代工匠们人手一册的工业红宝书。在欧洲，它被翻译成法文、英文，轰动了整个学术界。正在研究进化论的达尔文，把这本书摆在案头，多次引用宋应星关于养蚕和选种的记录，
并将其尊称为东方权威著作。英国学者李约瑟在读这本书时拍案叫绝，惊叹道：这是中国在17世纪贡献给世界的一颗明珠。那个孤独的中国落榜生，在他死后200年，用这种极其魔幻的方式参与了重塑世界文明的进程。听到这里，你可能会问，在今天这个 AI 大模型、量子计算和商业航天满天飞的时代，我们为什么还要花时间去听一个300多年前的落榜生讲怎么种地、怎么打铁、怎么造纸？因为天工开物绝不仅仅是一本农业和手工业的操作手册。如果把中国绵延5000年的农耕文明比作一台庞大而复杂的超级计算机，那么天工开物就是这台计算机最底层、最核心的源代码。它记录的不是帝王将相的丰功伟绩，而是我们这个民族在最基本的衣食住行上是如何运转的。当王朝崩塌，当战火燃尽，当诗篇被焚毁，当宫殿成废墟，真正能让文明火种延续下去的，恰恰是这些最朴素、最根本的生存记忆。故事的开头，宋应星并不是一个愤世嫉俗的失败者，恰恰相反，他是那个时代拿着爽文男主剧本的超级学霸。公元1587年，也就是黄仁宇笔下著名的万历15年，宋应星出生在江西奉新县的一个没落世家。家族虽然没落了，但底蕴还在。宋应星和他的亲哥哥宋应生从小就是远近闻名的神童，被称为奉新双子星。公元1615年秋天，29岁的宋应星和哥哥一起踏入了江西省的乡试考场。放榜那天，整个江西省轰动了。在1万多名考生中，哥哥宋应生考了第6名，弟弟宋应星考了全省第3，一门双举人。当时的兄弟俩站在人群中，看着大红色的喜报，眼神里全是光。他们熟读4书5经，坚信自己就是天选之子，只要明年进京赶考拿下进士，他们就能步入朝堂，用儒家圣贤的道理去拯救天下苍生。第2年，也就是1616年，满怀壮志的兄弟俩雇了一艘船，沿着京杭大运河一路北上，进京赶考。这是宋应星人生中第一次真正走出书斋，进行长途跋涉。也正是这场几千里的公路旅行，彻底粉碎了他的世界观。在这条维系帝国大动脉的运河上，宋应星看到了一个折叠的大明王朝，水面上是达官贵人和富商巨贾的豪华游船，歌舞升平，丝绸裹身。但在运河两岸，他看到的是衣不蔽体、面黄肌瘦的先夫，光着脚在坚硬的碎石路上拉纤，绳索在肩膀上勒出深深的血痕。沿途的农田里，老农们在烈日下佝偻着背，像牛马一样在泥水里劳作。宋应星震撼了，他在书本里学到的是皇恩浩荡、天下大治，但现实却狠狠抽了他一记耳光。他没有像其他考生那样躲在船舱里温习八股文，而是忍不住走下船，走进了那些散发着泥腥味和汗臭味的田间地头。在天工开物的第1卷乃历，也就是粮食篇中，记录了宋应星在赶考路上的第一次技术觉醒。当时他被田间的一种巨大的木质机械死死吸引住了，那是龙骨水车。在没有电力、没有内燃机的17世纪，你如何让成吨的水违背物理常识，从低处往高处流，去灌溉干旱的梯田？宋应星没有用诗词歌赋去赞美农夫的辛苦，他化身成了一个极其冷静的机械工程师。他趴在水车旁，开始拆解这台古代机械的物理结构。他看到工匠们利用极其巧妙的链条传动原理，把成百上千块木质刮板串联起来，就像一条木头巨龙的脊椎，一头深入水中，一头架在岸上。几个农夫趴在架子上，用双脚像蹬自行车一样飞速踩动木轴。齿轮咬合之下，
低处的水就像乘坐电梯一样，被木板一层层连绵不绝地刮上了高高的农田。宋应星在书中不仅画出了图纸，还详细记录了水车的动力迭代，有手摇的拔车，有脚踏的踏车，甚至还有利用自然水流落差自动旋转的桶车。这哪里是简单的农具，这简直就是大明帝国最基础的自动化水利网络。这不是一台简单的木工机械，而是一台古代水利自动化系统。顺着这个思路梳理，真正的科技从来不是征服自然，而是在顺应万物运行规律的过程中，做一个极其精妙的借力者。看完水利，他又把目光投向了脚下那片绿油油的水稻。当时的文人士大夫觉得种地是贱业，但宋应星却像个现代生物学家一样，开始研究大明朝的基因工程。他发现稻子竟然不是千篇一律的。老农告诉他，水稻分早、中晚3收。他把这些记录下来，并在《天工开物》中写下了一个极其超前的结论：土脉历时代而异，种性随水土而分。意思是土地的脾气各不相同，种子的基因也千差万别，有的种子耐旱，有的种子耐涝，要在不同海拔、不同水土的地方搭配不同的种子，才能让土地的产出达到极限。他甚至详细记录了育秧移栽技术，把稻种集中在秧田里，像上幼儿园一样精心培育，等长壮了再移栽到大田里。这种极其精细的土地算计，正是大明王朝能以有限的耕地养活1亿多人口的终极秘密。站在田野里的宋应星，在那一刻完成了他人生中最重要的思想蜕变。他突然明白了一个极其冷酷的真相：支撑这个庞大帝国运转的，根本不是朝堂上那些士大夫们写的华丽文章，也不是朱熹的四书章句集注。大明王朝真实的能量场，是这些浑身是泥的农夫，是那些巧妙咬合的齿轮，是这套经过千百年优胜劣汰传承下来的物质生产技术。带着这种巨大的三观冲击，宋应星和哥哥来到了京城，走进了大明帝国最高级别的考场——会试。然而，命运给这位刚刚看清现实的天才开了一个极其残忍的玩笑。放榜之日，曾经全省第3的宋应星和哥哥双双落榜，名落孙山，站在北京初冬的寒风中。宋应星回头看着巍峨的紫禁城，他第一次体会到了什么叫理想的破灭。他原本以为这只是一次偶然的发挥失常，但他万万没有想到，这只是他漫长而绝望的落榜生涯的开始。从1615年中举到1631年彻底绝望，整整16年的时间里，宋应星和哥哥宋应生又连续5次进京赶考，6次赶考，6次名落孙山。今天坐高铁从江西到北京只需要几个小时，但在大明王朝，这是一段长达3000多里的漫长水路，6次往返，几万里路，云和月，宋应星的青春、热血和抱负就这样被无情地消耗在了那条永远也走不到尽头的京杭大运河上。每一次放榜都是一次尊严的粉碎。考场里那些主考官们评判的标准是什么？是看你的八股文写得够不够迂腐，看你对程朱理学的马屁拍得够不够响亮。在这个系统里，懂得治国理政没有用，懂得天文地理也没有用，你必须把自己变成一个标准的、只会背诵圣贤书的做题家。巨大的挫败感足以把一个天才逼疯。当时的很多落榜生，要么回老家鱼肉乡里，要么终日酗酒狂欢，但宋应星没有。在这个文人精神极度扭曲的时代，这位大明学霸完成了一次极其不可思议的心理防御机制重建。他把对科举的绝望转化为对真实物理世界的疯狂探索。既然官场那套虚伪的逻辑我玩不转，那我就去研究这个世界上最真实、最不骗人的东西。什么东西不骗人？物理、化学、机械。一个齿轮咬合不上，
机器就不会转，一滴酸碱度不对，颜色就染不出来。物质世界是何等的诚实。于是，在这6次往返京城的漫长旅途中，宋应星成了一个游荡在帝国工业心脏的幽灵。每当科考失败，心情极度苦闷时，他就不去拜访什么名士大儒，而是直接一头扎进运河沿岸那些吵闹、肮脏、烟熏火燎的手工作坊里。在《天工开物》的第2卷乃服中，宋应星记录了一项让他，也让后世科技史学家头皮发麻的超级机械。那时候，江南是全球的纺织中心。宋应星走进了苏州、杭州那些规模庞大的制造局，几百台巨大的织布机同时轰鸣，那种震耳欲聋的机械咬合声，比朝堂上的争吵声要悦耳10000倍。而在所有的机器中，有一台高达2丈、大约6米的庞然大物，死死定住了宋应星的目光。这就是代表古代纺织技术最高巅峰的花楼机。普通老百姓穿的棉麻是简单的经纬交错，但皇室和达官贵人穿的绫罗绸缎，上面绣着极其复杂的飞禽走兽、牡丹祥云。在没有电脑画图、没有数控机床的明朝，古人是怎么把这种极其复杂的图案打印到柔软的丝绸上的？宋应星在这台巨型机器前蹲了下来，仰起头，看着这台分为上下2层的木质巨兽，突然意识到自己正在目睹一场将抽象数学逻辑具象化为物理实体的伟大实验。他拿起笔，极其精准地记录下了这台机器的运行代码。在花楼机的顶端，坐着一个专门负责拉线的年轻人，叫提花工。在机器的下方，坐着一个负责穿梭打尾的师傅，叫织工。最核心的机密在于提花工手里那成千上万根线绳。这些线绳不是乱拉的，它们连接着一个叫花本的东西。什么是花本？宋应星在书中解释道：结花本者，以丝线编成花纹之图。在织布之前，有专门的画师和挑花工，先把图案的逻辑计算好，用粗丝线和结绳的方法把图案变成一套立体的、有规律的绳结。当你用现代的眼光再去读天工开物的这一段，你会惊恐地发现，这不就是人类历史上最早的计算机程序吗？那个预先编好的花本就是储存在硬盘里的软件代码。坐在上面的提花工，他不需要知道今天织的是龙还是凤，他只需要像一个程序员一样，按照花本的绳结规律，机械地拉起或放下对应的丝线。拉起代表1，放下代表0，每拉一次就是输入一行指令，下方对应的经线就会升起。此时，坐在下方的织工就像一个 CPU， 精准地把彩色的纬线，也就是数据投射进去。上下2人，一个负责发布指令，一个负责执行，完全不用交流。几万次毫无差错的机械咬合之后，一幅华丽的锦绣山河就这样在丝绸上徐徐展开。这不是一台织布机，而是一台人类最早的2进制计算机。顺着这个思路梳理，复杂从来不是随机生成的，复杂是由极其严密的数学逻辑堆砌而成的。几百年后，法国人雅卡尔正是在这种中国提花机的启发下，发明了用打孔纸带控制的提花机。而这种打孔纸带的0合1逻辑，直接启发了后来的计算机之父冯诺依曼，现代电子计算机就此诞生。从极度理性的机械结构中走出来，宋应星又一头扎进了神秘的化学世界。在《天工开物》的第6卷干式中，他化身为大明王朝的首席化学家。这一次，他把目光投向了南方那一片片随风摇曳的甘蔗林。在17世纪的大航海时代，什么东西最赚钱？不是黄金，不是香料，而是白糖。当时在欧洲，白糖是真正的硬通货，是贵族炫耀财富的奢侈品。
而大明王朝正是当时世界上最大的白糖出口国，大把大把的白银因为大明朝的白糖疯狂流入中国。但问题来了，甘蔗榨出来的汁熬制之后是黑褐色的黑糖或红糖，里面充满了各种杂质。在没有现代离心机、没有活性炭的古代，大明朝的工匠们是如何把黑褐色的糖浆变成如霜雪般洁白的砂糖的？宋应星在南方的制糖作坊里揭开了这项领先世界300年的化学奇迹——黄泥水淋糖法。他记录下的画面极具视觉冲击力。工匠们把熬煮的浓稠的黑褐色糖膏倒入一个个下面有小孔的漏斗形陶罐里，等糖膏结块后，最不可思议的一步来了。工匠们去外面挖来一堆极其廉价，甚至有些肮脏的黄泥，用水和开，然后把这层湿润的黄泥直接铺在黑糖膏的表面。脏兮兮的黄泥水顺着糖膏慢慢往下渗透，神奇的化学反应发生了。宋应星观察到，黑水流入缸内，留在溜内的全是白霜。黄泥水不仅没有把糖弄脏，反而像魔法一样，把糖里的黑色素和杂质全部洗了下去。留在陶罐里的是纯净的白糖。很多人到今天都不明白这是什么原理。其实，宋应星记录的是一场极其高超的脱色与渗透压提取物理化学实验。黄泥中的微小粘土颗粒具有天然的吸附作用，就像今天的活性炭一样，而黄泥水的缓慢下渗带走了红糖表面包裹的糖蜜杂质。这种利用极贱之物黄泥提炼极贵之物白糖的工艺，堪称古代的化学炼金术。宋应星在书里写下这段记录时，字里行间透着一种强烈的自豪。他不仅记录了工艺，还计算了成本和产出比。他知道，正是无数个这样在热气腾腾的糖锅前挥汗如雨的工匠，用他们的智慧撑起了大明帝国的经济命脉，让欧洲的王公贵族们心甘情愿地掏出银子。1631年，44岁的宋应星第6次从北京落榜归来。这一次，他没有哭也没有闹，他已经彻底看透了这个腐朽的系统。回首这16年6000里路，他虽然没有拿到那张进入朝堂的进士文凭，但他却在这次田野调查中拿到了一份属于整个中华文明的通关密码。他洞悉了农夫如何通过种子基因与土地博弈，他破解了提花机里隐藏的2进制代码，他掌握了黄泥洗白糖的化学反应，他甚至钻进矿井，记录了矿工如何用主管抽出致命的瓦斯毒气。大明朝的科举系统拒绝了他，但他却在这个过程中紧紧拥抱了那个最真实、最粗，也最伟大的物质世界。既然你们满朝文武只知道空谈心性，连一斤铁怎么炼，一尺布怎么织都不知道，那就让我这个落榜生来为这个国家写下最后的说明书吧。1634年，历史的指针无情地拨向了甲戌年。这一年，48岁的宋应星做出了他人生中最沉重也是最清醒的一个决定。他向科举制度认输了，他不再考了，他累了，他回到了江西分宜老家，去县里的学校当了一个没有实权，甚至连工资都经常拖欠的教育。如果是普通人，故事到这里也就结束了。不过是历史长河中又多了一个郁郁不得志的中年男人。但宋应星不是普通人，他是一个极客。当极客的个人理想破灭时，他把目光投向了整个国家的命运。此时的大明王朝已经到了连呼吸都带着血腥味的地步。北边闯王李自成的大军正在中原大地上疯狂收割，关外清军的铁骑一次次撕开长城的防线，甚至有几次直接打到了北京城下。而朝堂上的那帮读书人士大夫们在干嘛？他们依然穿着干干净净的官服，站在道德的制高点上，为了到底是该跟清军和谈还是该死战到底。
为了所谓的东林党和阉党的恩怨，引经据典，吵得唾沫横飞。坐在江西分宜那间漏风的学堂里，宋应星看着这些底报，感到了前所未有的绝望和愤怒。他太清楚这个国家的底色了。国家要活下去，靠的是什么？靠你们在朝堂上背诵《论语》吗？靠你们写花团锦簇的奏折吗？不是的。国家要活下去，靠的是坚不可摧的钢铁，靠的是能撕裂血肉的火药，靠的是深埋在地下的煤炭。于是，天工开物的画风在这里迎来了最震撼，也最惨烈的突变。宋应星放下了丝绸与白糖，一头扎进了火光冲天的大明重工业基地。在五金、康石和嘉宾这几卷中，他为我们奏响了一曲属于钢铁与火药的悲鸣。在大明王朝的末期，中国的钢铁产量和质量其实是傲视全球的。宋应星走进了一家炼铁厂，这里没有江南制造局的精细，只有震耳欲聋的打铁声和高达上千度的高温。在没有现代温度计、没有光谱分析仪的17世纪，古代工匠是怎么控制炉温、炼出好钢的？宋应星在火炉旁用极其冷峻的笔触记录下了人类将肉身潜能开发到极致的感官算法——火焰测温法。他写道：老工匠们根本不需要仪器，他们死死盯着炉口，当火焰的颜色从暗红变成橘黄，再变成刺眼的亮白时，工匠的大脑皮层就会瞬间下达指令：温度到了，开炉。这种对色彩波长的敏锐捕捉，是哪怕今天的高级工程师都叹为观止的隐性知识。紧接着，宋应星记录了震惊世界的古代炼钢黑科技——生熟铁合炼法，也叫灌钢法。什么是灌钢？我们知道，生铁含碳量高，很硬但极脆，一敲就断；熟铁含碳量低，很韧但太软，砍不进敌人的骨头。那怎么才能得到既硬又韧的好钢呢？明朝的工匠们想出了一个堪称暴力的天才方案，他们把一大块熟铁放在火炉底部，把生铁块放在上面。当炉温升到极限，上面的生铁因为熔点低，率先融化，生铁液就像水一样渗入到底部还没融化的熟铁的缝隙里。生铁液里的碳元素开始疯狂地向熟铁渗透，在经历过千锤百炼的反复锻打后，碳分子被极其均匀地揉碎在整块金属里。宋应星站在炉火前，自豪地写道：用这种法子炼出来的钢，做成农具经久不坏，做成兵器削铁如泥。大明王朝的戚家军正是拿着这种灌钢法打造的戚家刀，在东南沿海把倭寇砍得哭爹喊娘。如果说炼钢是暴力的美学，那么提炼金属锌就是明代材料科学的珠穆朗玛峰。在天工开物里，宋应星提到了一个奇怪的名词，叫倭铅，这其实就是金属锌。要知道，直到18世纪之前，欧洲的化学家们都搞不清楚锌到底是个什么玩意儿。他们一直以为这只是一种奇怪的铜矿，因为锌的沸点很低，只有907度，在炉子里一烧，直接就气化飞跑了，根本留不住。但宋应星在书中极其详细地画出了中国工匠的物理外挂——密封升华法。工匠们把锌矿石装进一个个特制的泥罐子里，一层一层地封死，只留一个冷凝的管道。当炉火在外面疯狂加热时，罐子里的锌矿石变成了锌蒸汽，但因为罐子是密封的，蒸汽跑不掉，只能顺着管道进入上方的冷凝区，最终在罐子顶部结晶成一块块银白色的金属锌。这哪里是打铁，这分明就是一个高度精密的化学反应符。有了金属锌，宋应星紧接着记录了黄铜的精确配比。他指出，把铜和锌按照一定比例融合，就能得到色泽金黄、极其耐腐蚀的黄铜。这种对合金比例的数字化控制，
标志着中国的冶金术已经彻底脱离了撞大运的玄学时代，半只脚跨进了现代化学实验的大门。有了最好的钢材，有了先进的合金，大明王朝还拥有当时世界上最丰富的火药配方。在家兵篇，也就是兵器篇里，宋应星展现出了一种极其冷静甚至冷酷的战争工具观。他并不迷信武力，但他对化学能瞬间释放的威力充满好奇。他发现大明朝的火药早就进入了定制化时代。你要做推进箭矢的火器，硝的比例要高；你要做产生毒烟雾的火器，就要加砒霜；你要做爆炸杀伤的炸弹，硫磺和碳的比例就要精准调配。他还在书里画出了当时大明军工的巅峰之作，有扔进敌阵瞬间化为一片火海的大型燃烧弹万人敌，甚至还有一种叫水底雷的海防水雷。工匠用牛膀胱把火药包得严严实实，保证滴水不漏，然后在里面插上一根燃烧极其缓慢的香作为定时引信，算好时间，把木箱沉进江底。等敌人的战船刚好开到正上方时，水烧到火药轰的一声巨响，水柱冲天，敌舰瞬间粉碎。这就是大明朝的军事科技，底子有削铁如泥的灌钢，有精密的火药配方，有水雷、地雷、火铳。可是当宋应星在深夜的孤灯下把这些足以摧毁一切的黑科技一笔一画写进天工开物时，他的内心却是在滴血的。因为他知道，技术再牛，也救不了一个从骨子里烂透了的帝国。朝廷上的贪官污吏把拨给兵部的军饷层层克扣，前线的士兵连饭都吃不饱，手里的火铳偷工减料，一开火还没打死敌人，先把自己炸膛了。将领们贪生怕死，士大夫们只会躲在安全的江南水乡写着风花雪月，感叹着世风日下。中国古代有一种根深蒂固的思想毒瘤，叫重道轻器。他们认为谈论道德哲学是大道，是高尚的，而研究打铁、火药、机械是奇技淫巧，是低贱的。宋应星用这几卷沉甸甸的重工业记录，狠狠撕下了这层虚伪的面纱。他在书里痛苦地呐喊：如果没有气的支撑，倒不过是任人践踏的废纸。一个民族如果只知道空谈理想和心性，却不屑于去研究如何提升一炉铁的纯度，如何改进一把刀的韧性，那么这个文明终将被野蛮的铁蹄踩得粉碎。这是大明重工业的巅峰记录，却也是这个帝国最凄凉的一份尸检报告。宋应星把笔搁在砚台上，抬头望向北方的夜空，那里李自成的马蹄声已经隐隐传来，那里大清的旗帜正在逼近长城。大明没救了，但中华文明还不能死。于是这位孤独的守望者在天工开物的最后，翻开了属于文明传承的终极绝招——造纸与印刷。哪怕国家亡了，只要纸还在，我们的技术基因就永远不会断绝。公元1637年，崇祯10年，在经过了无数个被炉火烤制、被铁锤震耳、被糖水熏蒸的日日夜夜后，50岁的宋应星坐在分宜县学那间昏暗的书房里，整理着他从全国各地带回来的厚厚手稿。此时的他已经彻底不再对朝堂抱有任何幻想。他提起笔，在全书的序言里写下了那句让后世所有读书人闻之落泪的独白：此书与功名进取毫不相关也。他太清楚了，在这个万般皆下品，唯有读书高的年代，在这个满朝文武都在为了党争拼得你死我活的时刻，他倾尽半生心血写的这本关于种地、打铁、养蚕的书，换不来一官半职，甚至连印刷费都要靠自己东拼西凑。但他更清楚另一件事，大明朝可能真的快要保不住了。在北方，李自成的农民军已经席卷中原；在关外，
清军的铁骑正在撕裂大明的防线，当火炮的轰鸣声即将盖过读书声，当野蛮的杀戮即将摧毁江南的繁华，一个文明在濒死之际最需要的是什么？是数据备份。哪怕国家亡了，哪怕城池毁了，只要这些技术基因还能流传下去，只要后人还知道怎么把铁矿变成金刚，怎么把竹子变成纸张，这片土地上的文明就永远不会断绝。于是，在这份文明遗书的最后，宋应星将目光投向了中国古代4大发明中最温柔，却也最坚韧的2项技术：造纸与印刷。在天工开物的第13卷《杀青》中，他记录了文明究竟是如何被存储的。我们今天常说一部电影拍完了叫杀青，但在宋应星的笔下，杀青绝不是一个充满诗意的文艺词汇，而是一场极其残酷、极其硬核的植物纤维化学分解战。明代由于文化极度繁荣，对纸张的需求量呈爆炸式增长，传统的树皮纸根本不够用。大明朝的工匠们盯上了漫山遍野、质地极其坚硬的竹子，一根硬邦邦的竹子，怎么才能变成柔软细腻的纸张？宋应星在书中详细记录了这场长达100多天的微观物理化学工程。老百姓把砍下来的嫩竹子截成段，泡在水塘里，这叫斩竹飘糖，利用天然的微生物发酵，褪去竹子的青色。100天后，把竹子捞出来，拌上石灰，放入密封的木桶中，用大火疯狂蒸煮8天8夜。这是什么原理？这是利用强碱在高温下强行破坏竹子内部顽固的木质素，保留下柔韧的纤维素。接着，工匠们把煮烂的竹纤维放在石臼里，用大木锤疯狂捣碎，直到它们变成一锅白色的纸浆。最不可思议的感官算法再次出现了。抄纸工拿着一个极其细密的竹编漏网站，在纸浆池边，他只需要把漏网伸进水里轻轻一荡，再提起来，就这0点几秒的动作，漏网上就留下了一层薄薄的纤维膜。宋应星惊叹地发现，抄纸工完全不需要任何刻度尺，他仅仅凭借双手的肌肉记忆和水流的阻力，就能让抄出来的每一张纸厚薄完全一致。这种手感是任何文字都无法穷尽的隐性知识。最后，把湿漉漉的纸张贴在发热的空心砖墙上，水分瞬间蒸发，一张能够承载1000年墨迹的竹纸就这样诞生了，纸造出来了。接下来就是印刷。在那个没有互联网的时代，印刷术就是最顶级的信息分发网络。宋应星在书中记录了当时主流的雕版印刷，并极其敏锐地指出了它的商业逻辑。刻一块雕版前期需要耗费大量的人力物力，但只要这块板刻成了，就能以极低的编辑成本印刷成千上万本书。这在本质上就是现代商业社会里最核心的一次性研发、规模化复制。正是因为这套极其成熟的造纸和印刷工业体系，大明朝的书籍成本断崖式下跌，穷苦人家的孩子也买得起纸笔，而宋应星这本洋洋洒洒数万字的天工开物，也才终于有机会被印成册流传于世。它在纸张的纤维里，在墨汁的香气中，为中华文明完成了最后一次完美的存档。然而，历史的洪流并没有因为这位极客的努力而停下他残忍的脚步。公元1644年，甲申国难，李自成攻破北京，崇祯皇帝在眉山的一棵歪脖子树上自缢身亡，大明王朝轰然倒塌。紧接着清军入关，扬州10日，嘉定3屠，江南的造纸坊被大火焚毁，曾经轰鸣的花楼机被砸成废木头，炼铁的工匠们在铁蹄下沦为奴隶。宋应星的世界彻底崩塌了。他的亲哥哥，那个当年和他一起考中举人，
意气风发的奉新双子星宋应生，当时正在广州做知府。面对南下的清军，宋应生拒绝投降，写下绝笔信后服毒殉国，国破家亡。曾经那个在运河边看着水车眼睛发亮的青年，那个在打铁炉前记录温度的中年人，此刻只剩下一个形单影只、满头白发的老者。清朝统治者强迫所有汉人剃发易服，为了保住知识分子最后的骨气，晚年的宋应星带着家人逃进了江西的深山老林，过起了隐居的生活。他发誓终身不视清朝，哪怕穷到揭不开锅，也绝不向新政权低头。在大约80岁那年，这位大明王朝最后的极客，在贫病交加与无尽的孤独中合上了双眼。宋应星死了，大明朝亡了。在随后的200多年里，天工开物迎来了他最荒诞也最悲壮的命运。满清统治者极其害怕汉人掌握火器和冶炼技术，加上天工开物里多次出现了北虏这样刺眼的字眼，这部书在乾隆时期直接被列为禁书，遭到了彻底的封杀和销毁。在长达几百年的时间里，这部堪称中国古代科技巅峰的百科全书，在他的母国中国竟然近乎绝迹，以至于后来的清代学者想找这本书，连一页残稿都找不到。中国也因此彻底错过了与西方同步进行科学革命的最后一张船票。我们在四书五经的固执堆里继续沉睡，直到1840年被西方用坚船利炮轰开了国门。然而，正如宋应星当年所坚信的那样，物质规律是封杀不住的，文明的火种总会自己寻找缝隙。在国内被列为禁书的天工开物，当年随着几艘商船悄悄漂洋过海，流传到了日本。在江户时代的日本，这部书引起了极其巨大的轰动。日本的工匠和学者们如获至宝，把它奉为工业红宝书。日本早期的农业改良、冶金技术、造纸工艺几乎全盘吸收了天工开物的营养。可以说，这本书直接为日本后来的明治维新和工业化打下了最坚实的物质底子。不仅如此，这部书后来还被翻译成了法文、英文。在19世纪的欧洲，正在苦苦思索物种起源的生物学家达尔文，在书桌上翻开了天工开物的译本。他在进化论的著作中多次引用宋应星关于养蚕和选种的记录，并将其尊称为东方权威著作。那个孤独的中国落榜生，在他死后200年，用这种极其魔幻的方式参与了重塑世界文明的进程。直到20世纪初，晚清的学者们去日本留学，才震惊地在东京的图书馆里看到了这部中国先人写下的科技巨著。我们自己的文明遗产竟然要靠从日本请回祖国，这是一种何等的辛酸与讽刺。今天，我们站在21世纪的数字化浪潮中，每天被 AI 大模型、算法推荐、虚拟现实所包围。有人可能会问，看天工开物还有意义吗？工匠精神是不是已经过时了？宋应星早在300多年前就借着这本书，向未来的我们发出了终极的警告。中国历史上有一种极其致命的病，叫重道轻器，认为空谈理论是高级的，动手实践是低级的。如果我们今天依然认为搞金融、写 PPT、炒概念才是聪明的，而进工厂打螺丝、研究底层材料是低贱的，那么我们终将重蹈大明王朝的覆辙。没有器作为底座的道，不过是风中飘摇的废纸。更重要的是，宋应星在书里留下了一个极其伟大的哲学命题：天工与开物的平衡，大自然提供原材料，这叫天工；人类用智慧去改造它，这叫开物。宋应星记录了所有的技术，但他从未教导我们要去征服自然、掠夺自然。他笔下的大明重工业，
残粪可以肥田，甘蔗渣可以当燃料。这是一个极其精妙的与自然和解的生态循环。在气候变暖、资源枯竭的今天，宋应星的智慧依然在提醒我们，人类的算法再强大，也绝不能凌驾于大自然的法则之上。真正的科技从来不是对自然的傲慢征服，而是顺应万物的巧妙借力。这就是天工开物，它不仅仅是一堆枯燥的数据和图纸，它是中国文明的底层源代码。想象一下300多年前的那个深夜吧，宋应星坐在漏风的茅草屋里，在昏黄的油灯下，一笔一画地画着那些复杂的机械齿轮。他知道大明朝快完了，他也知道这辈子自己当不了官了，但他依然把手洗得干干净净，恭恭敬敬地写下了每一个字，因为他相信，只要这些文字还在，只要这些图纸还在，未来这片土地上的人们就会知道，我们的祖先曾经如此聪明，如此勤奋，如此执着地热爱过这个真实而粗犷的物质世界。当你下一次端起银白如玉的瓷碗吃饭，当你穿上轻薄保暖的成衣，当你路过轰鸣的现代化工厂，甚至当你今天在屏幕前敲下一行行代码时，请记得这位大明朝的落榜生，请记得他曾在大厦将倾的废墟边缘，用一生的倔强与孤独，为我们这个古老的文明记录下了指尖最滚烫的温度。宋应星当年是孤独的，但今天这份文明的温度不应该再独自燃烧，